好，哎，今天我们有一个就是 guest lecture，就是在一前半段我会先上 wing bedding，然后在第一堂结束之后，我们就会邀请 HTC 的人来分享他们在 deep learning group 里面做的一些 deep learning 相关的 task，然后他们也会带就是他们的 Vive 的 VR，然后 setting 应该是在走廊那边，然后让大家可以玩一玩这样子。好，那。在他们来之前呢，我就要先讲一下，上次其实已经提过一般的 word representation，那我今天会讲 word embedding 到底是怎么做的。好，那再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诶，我打错字了，就是 guest lecture 今天一样是会，就是如果你写今天听了他们来报告的 report 来写个心得之后，也是可以算到你的额外的那五分的。加分也不算加分，就是五分课程参与里面。那这次的话，因为是演讲的心得，所以你可能就是要之前我是之前的参访活动的话是用 Google 表单，那这次的话就真的是要写一页 A4 的内容。那主要是 focus 在这几块，当然你也可以自己想一些你可能想要跟他们讲的，或者是其他你的心得都可以把它写在这边。那 due day 是这个礼拜六晚上。那助教会把 Siva 上面的那个 submission 打开，所以大家就可以把这个心得报告然后传上去。那当然就是待会听完以后就可以尽快把它写一写，不然可能就忘记了。对，因为他们的 talk 我应该不会录音。好，哦，心理系也是一样的，心理系也是前半段会上课，然后后半段他们也会来讲。guest lecture，所以是一样的内容，对，所以是星期六一起 do 这样。好，那我们今天要讲的其实要复习一下之前讲过的 word representation。那大家应该还记得之前讲了大概有两种，一个是 knowledge base 的方法，另外一种是用 corpus 来训练一个 word 的 representation，我们把它变成是一个 vector 的表示法。那当然，现在比较多都是用 machine learning，就是在 corpus 上面去学。但当然，传统的 knowledge base 的方法其实也非常重要，因为如果我们有人提供的那些 domain knowledge，那它其实可以在少量 data，我们就可以有很好的表示 word 的方法，就是表示 word 它的意义。如果我们知道这两个 word 它原本就是同义字的关系，那当然我们可以利用我们已知的这些资讯，让它们可以表示成很相似的 vector。所以，像之前讲的那个 atomic 的 symbol，就是直接把它表示成一个 one half vector 嘛。那这边简单复习一下。但是大家应该知道 one half vector 这样子会有一些问题，因为我们每一个 dimension 就是等于是 vocabulary 里面的其中一个字。所以这样子，如果里面两个不同的字，但它们语义上面虽然相同，我们还是没有办法得到它们之间有任何关系，因为我们假设每一个维度都是 independent，所以这样子我们就会觉得我们应该要 model 到 word 它们之间相似性，而不是直接考虑这个 word 跟另外一个 word 到底是不是同样的字。我们要考虑其实它们语义上面的相似性，所以我们就会利用它们的 neighbor。我们假设同样不同的字，如果它们有很相似的 neighbor，那它们很有可能就是同义字。所以利用这样子的假设，我们来学。一个 word，它底下到底有什么样的 meaning？所以最简单的做法就是我们会建立一个 co-occurrence 的 metric。譬如说像这一个 data，我们就可以把它建立成这样的一个 metrics。row 跟 column 都会是我们的 vocabulary。那里面我们就把这两个字，它们如果有一起出现，然后我们定义一起出现的定义就是在现在这边定义就是 window size 是一，就是它要在它左边或在它右边出现才叫做一起出现。所以在这样子的 data 里面，我们就可以把它们一起出现的次数填到这个 metric 里面，然后建立出一个很大的 metric。所以我们如果单看两个字，比如说这两个 column，一个代表 love，一个代表 enjoy，因为它们同样的有同样的 context，比如说爱，所以这样子我们在计算它们两个之间的相似性可能就会比原本 one half vector 来得更好，因为我们假设它们有相同的
neighbor 他们可能就会有比较相似的语义。对，但是这样子的方法其实还是有一些缺点，因为我们现在 size 是不是就是 vocabulary 的 size， 所以你如果你的词典有100万个字，你就会有100万维的 vector， 而且你要在这个上面去增加一个新的字进来，你这时候要填的这些数值就会变得非常多，所以有点没有效率。所以我们就会希望能够直接的去学比较 dimension 比较低的这些 word vector， 像原本可能是 dimension 它的 size 可能是所有的 vocabulary 的 size， 那现在我们希望可能只要用300维或100维就可以表示一个 word 它的意思。所以这时候就想出了两种可能的方法，一个是直接从刚刚的概念来，我们刚刚不是已经有一个 matrix， 我就在这样子的 matrix 上面做 dimension reduction， 所以我们可以用一些 SVD 的方式来去把我们的原本的 matrix 找出一个近似的 matrix， 然后利用比较不重要那些，去除掉比较不重要那些维度，让它可以有效的减少它的 dimension， 变成一个 low dimensional vector。 对，所以这样子学出来的字其实是的确是有包含一些语义或者是词性上面的关系，但是缺点就会是你要做这个 dimension reduction， 不管你是用 SVD 或是用其他的方法，实际上花的 cost 都非常大，因为我们的 metric 非常大，那我要在里面去找它的 singular value， 这件事情的 computation 其实耗费的非常多，而且一样，如果你多了一个新的字，你是不是要重新把这个 matrix 再增加一个 column， 然后把这些数值全部填起来，然后再在里面全部重新去算 SVD， 才能再做一次 dimension reduction。 所以光加一个字你其实就会多花很多的 effort， 其实还是有点不实际。所以现在最 popular 的做法就是我们直接的去 learn 这一个 low dimensional 的 word vector， 也就是今天要讲的，我们通常会叫它 word embedding， 因为我们等于不是从高 dimensional 把它压缩成低 dimension， 而是直接在这个 space 里面学习这个 word 应该出现在这个 space 的哪一边，很像是把这个词迁到这个 space 上面，所以就叫它 word embedding。 那这边是上次提到两个非常 popular 的 word embedding 的方法，我们今天就是要讲这两个方法详细到底是怎么做的，一个是 word to vec， 另外一个是 glove， 那也都是算是相较之下蛮新的，就是13年跟14年提出的。好，那大家应该还记得 word embedding 到底有什么好处，就是我们到底为什么要用 word embedding 呢？因为首先我们不需要任何的 training data， 我们的 training data 只我们不需要任何的 label 的 training data， 我们的 training data 可以不用任何 label， 我们只需要很多很多对话，里面包含了非常多文章，非常多文字，我们就可以把这些全部的 training corpus 拿进去训练我们的 word vector。 那这样子，因为我们假设当它有相似的 neighbor， 它可能就会有相似的语义，所以我们只需要让它读很多很多的书，希望你就可以，它就可以自动了解每一个字跟每一个字之间的关系。所以这样子，它可能就可以学出来的两个 vector， 我们可以根据它们的 cosine similarity 来评估这两个字语义上面有多相似。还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这样子的 word vector， 我们可以直接把它拿来用在各式各样的 NLP 的 task， 像我们很多只要是处理语言上面的 task， 我们都需要把字表示成 vector， 然后再放进我们的 model 里面。所以当你如果已经有这样子的 word embedding， 你是不是就可以把它存起来，然后在你的 task 上面，你就只需要把当时已经存起来的 word vector， 找出它对应的这个 vector， 然后拿进去使用就可以了。那这样子的好处是，你的这个 task 可能是比如说评估这个句子是正评还是负评，那你收集到的资讯，收集到的 data 数量相较之下不可能会非常的多，因为你收集到的 data 就是你要有句子还有它正评负评的 label，
但是你训练 word embedding 的这个 data， 你是可以各式各样的资料，你就全部把它爬下来，然后也不需要给它任何 label， 所以你可以用更多的资料去训练你的 word embedding， 它的能力有可能比较 powerful。然后训练完了之后，你就把它存起来，不管任何其他 test， 你都可以拿出来使用。那第三个最大的好处就是，因为它其实是用 neural network 来训练的，所以当你把它跟后面的这个 task 的 model 合在一起的时候，就会很像这样子。假设说你这一个 task 是要做 sentence level 的分类，所以你是不是要把 sentence 里面的每一个字都喂进去，变成 vector 喂进去，最后再做最后的 prediction？ 那你可以想象，前面如果我们是用 word embedding， 就很像是前面有很多个小的 neural network， 然后连接在一起，一起喂进后面这个大的 neural network 里面。所以原本你在做 training 的时候，你只有 train R 里面的参数，但是如果你用 word embedding 的话，你可以让训练的过程中 error 可以一直 propagate 到 R， 然后再 propagate 透过所有的 W， 然后去更新你 word embedding 的 vector。所以这是 word embedding 的另外一个好处，就是它可以容许你可以透过 network 的 backpropagation 一直把 error propagate 到最初的这个word 它的 level。 那这样子好处就是，当你 update 后它的 word embedding 就有可能更加符合你这个 test 所需要的这一个 word embedding， 而不是每一个 word 它就固定一定是要用长怎样的 vector， 我们可以经过后面的这个 test 去调整我们 word embedding。 比如说有一些 task A 跟 B 虽然意义上面是不一样，但他们在这里面不是非常重要，他们差异没有很重要。比如说我要评估这句话是正评还负评，那它是男生说的或是女生他是 he 或 she， 可能就非常不重要。那原本它的 vector 可能是有点不一样的，但是在这样的 test 上面 he 跟 she 可能就会 move 到比较近的地方。那如果有一些 task 它就是要评估现在这个对象到底是男生说的还是女生说的，那这两个 vector 就会因为你 backpropagate 以后，它的 embedding 就会越来越远。所以这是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好处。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来讲最常听到的 word to vec 到底是怎么做的。那这里面我们会先用 skipgram 这样子的 model 来当成一个例子，那后面有几个很相似但是概念上来讲都差不多，那这里我们都用 skipgram 来当例子，那它是里面 performance 目前算是最好也是算是比较 popular 的。好，那概念上就是，首先我们是不是假设它如果一个字，如果它跟另外一个字有相同的 neighbor， 那它们可能就有相似的意义嘛。所以我们借由这样子的假设，我们希望能够透过一个中间它这个 word 能够拥有能力去 predict 它周围的 word。 意思就是说，因为我是不是寄望你现在能够跟你的 neighbor 其实是有一些关系的，所以如果我学到你的资讯的话，我应该也可以成功的 predict 出你的 neighbor 是谁。所以假设说 A 跟 B 这两个字它的意思很相近，所以我应该就要把你 map 到同样的一个 vector， 让你可以都去 predict 出后面你们的 neighbor 可能都是非常相似的一组 neighbor。 所以概念来讲就是，我先定一个 window， 然后中间这个字就是我们的 target word， 所以这边是用 WT 来表示。那前后我们看 M 个它前后的 context，所以这时候我们会把中间的这一个 target word 用 WI 来表示，就有点像 inside 的意思。那旁边就是 outside 的 target word， outside 的 word。 那我们的目标是要做什么？我们目标是不是希望它拥有可以预测 given 现在中间这个 word， 它可以预测它周围的 word 嘛？所以我们的目标就是希望 maximize 一个几率。这个几率是什么？这个几率写成这样子，它的意思就是说 given 中间的这一个 WI， 我希望能够 predict 出旁边出现 W
O1 一直到 WOC，也就是前后有被 context window 包含到那些人，他们的几率要最高。所以我们可以简单的把它拆解成看到 WI，然后它的 context 里面有 WOC 这个字，然后把每一个这一些它那在这 context window 里面的字的几率全部相乘起来。那我的目的就是要 maximize 这个数值，对吧？因为我希望看到中间这个字，你是不是看到旁边这些是它 neighbor 的字，几率要变高，这样我才能推测出这个字它的语义嘛。比如说我看到汉堡这个字，前后会出现吃的几率是不是应该要很高？如果我看了这些 data 以后，所以我的目的就是希望 given WI 能够 predict 出 W O C，然后 C 是这个 context window 里面的这些字，它的几率要变高。所以当你写成 cost function 的时候，就会长成这样子。我们的目的后半段就是做 log，然后取一个负号，所以就会变成我要 maximize。那现在 cost 里面，我们就是要 minimize 这个数值。然后我还 summation over 所有的 WI，也就是我在 data 里面每一个人都要当成我的 target word，我要去学嘛。根据这个 word，我要去估计你周围的 neighbor。根据下一个字，我也要估计你周围的 neighbor。所以我每一个字在 vocabulary 里面的每一个字，我都要去估计这个数值，然后把所有它的 probability 全部合在一起，一起考虑。那在这边 p 这个数值是怎么来的？p 的 p 是不是 given WI？看到 WO 的几率，就是看到某一个字，然后看到它外面的那个字，它的几率要怎么估计？那很简单，就是我们希望它用一个 vector 来表示，对吧？所以 WI 我们用一个 vector 来表示，这边就会是 VWI。然后 WO 我们也用一个 vector 来表示，这边呢是 V prime。那待会会讲为什么一个是 V，一个是 V prime。那它的意思就是，实际上他在学的时候，其实是学一个字，他学了两种不同的 vector。一个 vector 是当它当成是中间这个字的时候的 vector，另外一个是它当成是旁边这些字它的 vector。所以 V prime 其实是当成 context word 它的 vector。所以你可以先把它想成一样，没关系，就是。总之就是，我希望能够用 V WI 的 vector 跟 WO 的 vector 相乘，来当成它们之间的相似性嘛。那上面是它们之间的相关性，那下面这一个是什么？下面这个是 VI 跟任意一个 WJ，任意一个 WJ 的意思就是在这 vocabulary 里面所有可能的 WJ。所以，当你要估计 WI 跟 WO 的几率，是不是我就看我跟他的关系除上我跟所有其他人的关系的总和，所以就是几率嘛。所以这边应该没有问题，只是现在我们都把它用一个 vector 的形式来表示。那记得就是 WI 就是我们目标最中间的那个 target word，那 WO 就是不是 target word 旁边那些 outside word。好。那这样子其实有用这样子的方式，首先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们重点是不是就是在 minimize 这个 cost function，也就是要 maximize 这个几率。所以在训练的过程中，你其实非常容易去整合一句新的句子或者是一个新的字，因为如果你要加入一个新的句子的话，你其实就只是在你的 cost function 里面增加许多的这些 p 的数值，要把它 summation 进去而已。那如果你增加一个 word，你只是在这个 cost function 里面多增加一个 WI 而已。所以你在 training 的过程中其实非常快速，因为你可以 train 到这里，然后你的下面一个 batch，下面再把你的新的 sample 放进来，其实就可以一直 continuous 的训练出新进来的那些字它的 vector。好，那实际上它到底是怎么做的呢？首先，
我们的概念就是 given 中间这个 word， 我要它能够 predict 出它周围的 word。好，所以现在 given 中间这个 word， 这个 word 我们称它为 x。那我们一开始就用一个 one half vector 来表示它。所以假设说这个字是 ants， 那假设说它这边就是下面有一维就是一，然后其他都是零。那这个 vector 我们会把它放当成是我们 neural network 它的 input， 然后放进去中间的那一层是我们的 hidden layer。 那这边很特别的地方是它这边都是 linear 的，它没有经过 non-linear 的 activation function， 所以它等于是直接相乘。那中间其实就是跟原本的 deep learning neural network model 是一样，只是它的 activation function 是 linear 的 function， 然后它中间会有一个 matrix， 那把它从一万维 map 到三百维，那中间是三百个 neuron， 它先设中间是三百 neuron。那后面又做了什么事情？它的目的是不是要根据 x 要 predict 出是它 neighbor 的那些字？所以最右边当然是每一个可能的字，然后要 output 它会是它 neighbor 的几率嘛？所以像第一个字。第一个 dimension， 它就是写第一个 dimension 的意思就是第一个字，比如说第一个字是 abandon， 它会出现在 x 附近的几率。那第二个 dimension 就会是第二个字出现在 x 附近的几率，以此类推。那最后我们要从中间这一层 predict 到后面那一层，我们就等于是最后我们需要产生的这个 dimension 又会是一万维，因为我们的 vocabulary size 是一万维嘛。所以我们是不是又从300个 neuron， 然后再衍生最后一层是一万个 neuron， 我们希望能 predict 每一个字会跟它是 neighbor 的几率。所以这其实是一个简单来讲，它其实就是一个三层的两层的 neural network 而已，就是最后一层其实就是一个 softmax， 因为我们希望它最后是一个几率分布。那前面 x 到H 中间是不是乘上 weighted sum， 就是每一个参数就会乘上它对应的 weight， 所以里面我们用 W V N 来表示，因为它就是从 V 的 dimension map 到 N 的 dimension 嘛。那后面那一层我们 weight 会跟前面不一样嘛，我们用 W prime 来表示。那后面那一层的 weight 是从 N 的 dimension map 到 V 的 dimension， 所以我们就用 W prime N 乘 V 来表示。好，所以这是基本的架构。这个图待会会一直秀在上面，让你就是一直要有点印象，才可以看得懂后面在干嘛。好，首先第一步就还蛮特别的。W 就是左边的那个 W， 它是从一开始的 vocabulary map 到中间的 hidden state， 就是中间有300维。所以它其实会长成像左边这个样子，就是我们的 hidden layer。 我们是不是等于就是每一个 word 它的 one half vector 会跟里面的这一个每一个 column 去做相乘，并且加总在一起，然后去算出下一层它的那个数值。所以它等于就是乘上左边的这一个 matrix， 就是 x 的 transpose 把它变成横的，乘上左边的这个 matrix，在这边应该没问题吧。所以它是一个1万乘300的这个 metric， 这是 W。 但是它很神奇的地方是实际上它可以把它想成是右边这个样子。原本是我们现在的 row 的数量有一万个，就是每一个字因为都是 one half vector 嘛，所以它有一万维，然后因为有300个 neuron 在中间，所以它是300维。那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横的很多条 row， 每一条 row 就是代表一个 word， 然后这个 word 它有300个 feature。 怎么看呢？你可以看一下这个例子，比如说 H 它是不是 X transpose 乘上这个 W， 就是右上角跟刚刚一样嘛， X 就是我们的 input， 它 transpose 之后就变成横的嘛，然后乘上刚刚这个 matrix。如果我们把它的 DK 的 row 拿出来，其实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 DK 条的那一个字，DK 在 vocabulary 里面 DK 一个字它对应的
word vector， 意思就是说，如果你的 x input 它是00010，那这个 x 是不是 vocabulary 里面五个字里面的第四个字？那当你去乘变成 h 的时候，你其实乘上这个 w matrix。那我原本其实是每一个是对应值的这样相乘嘛，所以你中间的这个 matrix 你看的时候，你其实是一直看值的。但是我们可以把它想成是，其实这一个相乘中间的这个 w 很像在做一个 lookup table， 就是我在找这，因为一定是 one half vector 进来，所以我很像是在 w 里面找对应这一个第四个字它的 word feature 到底长什么样子。所以它如果是第四个字的话，我就会在 w 里面去找它的第四个 row， 然后把它拿出来再去做后面的处理。所以虽然原本我们是 x transpose 然后乘上这个 w， 好像是在做 one half vector 再加上一个 weighted sum， 但实际上我只是在 w 里面去做一个 lookup， 然后把对应的那一个 row 拿出来而已。这边有问题吗？这边其实有点复杂，在思考上面。所以这一件事情非常的特别哦，这件事情其实就是他们这个 work 拿来使用当成 word embedding 的这一个 matrix， 也就是当成 target word 它的 word representation。 那刚刚我讲有两一个 word 它会有两个 vector， 一个 vector 是当它是 target word 的时候，一个 vector 是当它是 context word 的时候。所以你可以想象刚刚最右上角的那个图，左半边的 w 跟右半边的 w prime， 左半边的 w 就很像是对应 target word 的 vector， 右边的 w prime 是对应 context word。 所以当你把左边的这一个 w 拿出来的时候，你只要把对应的这个 row 拿出来，其实就是我们要的 word embedding。那我们再来看后面的这一个 matrix 是干嘛的？后面这个 matrix 是 W prime。我们仔细看它的长相，它是从 N 维，然后 map 到 V 维。那我们中间是不是刚刚乘到中间到 hidden layer 是 H？ 那 H 会乘上对应的 WJ 对应的那一个 vector， 以后会变成我们的最后的分数，最后的分数就代表这个 WJ 会跟我们前面那个 WI 会是 neighbor 的几率有多少，也就是它的分数。所以我们是把这个数值算出来，然后再去 normalize， 然后变成一个几率。所以你再回忆一下，刚刚我们是要算 WI 它周围会出现 WJ 的几率，所以我们就要把 WI 乘到中间变成了这 H 跟我们 WJ 对应的那一个 V 去做相乘，乘出来的就会是它们相关性嘛，就是它的分数，然后把这个 S 再去做一个 normalize， 就会变成我们的几率，就是我们最后会出现的那个 Y。 那如果我们看 W prime 它的长相，其实就会是像这个样子，因为就等于是我们的 H会乘上它对应的那一个 column， 也就是对应 WJ 的那一个 column。 如果 WJ 是第三个字的话，我们就会看第三个 column 是哪一个值，然后就会把现在的 H 跟第三个 column 那个数值相乘起来，变成它们两个之间的关系。所以在 normalize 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考虑当你这一个字它出现在它 context window 里面，就是我们希望要 maximize 的数值嘛。然后剩下的我们的几率就是要把它现在的分数除上它所有其他可能性的那些 WO， 就是就算你不是在它 context window 里面的，我也要考虑进来，我才能真的算出出现现在这个字它的几率。所以如果你再仔细想一下，刚刚那这个式子代表的意思就是 H 就会是前面那一个我对应的那一个字，比如说这个字是 ant， 我就会把 W 里面对应 ant 的那一个 word vector 拿出来，
然后再去乘上 WJ， 就是值的，就是现在 W prime 里面的这一个它的 context， 它的 war vector。所以前面是 target war vector， 后面是 context war vector， 这两个相乘起来，然后我去做一个 softmax 去算它的几率，就会是 ant 当成 target war， 然后后面这个字它是 car。car 出现在 end 附近的几率会是多少，就是出现在它 context 里面的几率会是多少。所以这边再重复一次，前面这一个蓝色的会是 target word vector， 红色的其实会是它的 context word vector。 所以我们在学的时候，我们 training 的时候是 train 这整个 neural net， 那前面这一层得到的资讯是 target word vector， 也就是我们最后会拿出来使用。那后面其实它意义有点像是当这个字当它当成是一个 context 时候，它的 vector 会长什么样子。好，所以这个图其实就是这样子，左边是一个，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每一个 row 就会是一个 word vector，那右边的这一个 W prong 是每一个 column 会是一个 word vector context 的 word vector。 所以当你在选 WI 的时候，你就是在左边的这一个 matrix 上面 look up 出对应的这一个字它的 word embedding， 然后乘完之后是不是就会变成 H， 然后再去跟后面对应的这个 WJ 相乘。所以如果我要算 A 这个字跟 B 这个字它的关系，我就去找 A， 如果是第三个字，我们就把第三个 row 从第一个 matrix 拿出来，跟第比如说 B 这个字是第五个词典里面第五个字，那我们就把 W prong 这个 matrix 里面的第五个 column 拿出来，然后把它们两个相乘，然后再做 normalize， 我们就会得到given WI， 然后 WJ 会是它 neighbor 的几率是多少。所以概念上其实就是这么简单，我只是利用 neural network 它的性质，让它可以从一个 word 去 predict 它周围的那些 information， 然后中间算出来的这一些 weight 刚好可以被我们拿来当成是 more vector 来使用。这是它最神奇的地方。那它其实这个作者他一开始发现，他一开始提出 word embedding 的时候也是他偶然的发现，他只是在做 language modeling， 所以他是希望从这个字可以 predict 他下一个字，然后他在 training 过程中发现这个 weight 其实包含了原本这个字的资讯，所以他就可以把原本中间这些 weight 对应的那个 column 拿出来，对应的那个 row 拿出来当成是这个 word 它的表示方式，然后他就会发现他们之间有一些关系，所以才提出了这个 word to vec 的架构。所以他也是偶然之间发现的，对，他有写在他一开始做 language model 的那篇 paper 里面，他就发现他里面学到了这个资讯，然后后来才开始 explore 不同的 word vector 的方法。好，所以如果我们再重新看一下我们刚刚的那一个 approach， 它的 loss function 其实就是长这样子。Loss function 就是 given 现在中间那个字，我是不是要 maximize 看到它的 context 的那一些字的几率，然后因为我要把它转成 loss function， 所以我的 cost 就是加上负的 log。 所以它是不是像我们刚刚的定义，我们是不是就会把它对应的那一个分数算出来，然后除上其所有可能其他的那些 vocabulary size 里面的那一些字它的分数，然后把它 summation 起来，就是做一个 normalization 的意思。所以这个其实就是那个几率嘛，然后如果我们取 log 出来，实际上就会变成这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到这其实就只是把它拿出来而已，你可以自己回去看一下。好，所以 cost 到这边其实它的 information 就只有 cost， 其实就跟那个分数有关嘛，就跟我现在这个 J 它如果是它 context 里面的 word 或者是它不是它 context 里面的 word 有不同的影响。如果它是它 context 里面，就是前面这一项，那它如果不
不是或者是是，就是它是任何一个 vocabulary， 那影响就是后面那一项的数值。那如果我们在这一个 network 里面，我们 loss function 刚刚也定义好了，我们现在是不是希望能够训练出好的 model， 也就是训练要 update 我们里面 W 跟 W prime 里面的参数嘛？我们就先看，我们如果要调整 W prime 里面的参数，我们要用 SGD， 那是怎么做的呢？我们就会先把 cost 对 W prime 里面的所有的 parameter 去做一个偏微分。那 W prime IJ 其实就是右半边的那个 matrix 里面的任意一个 age 它的 weight。那对它偏微分，你看右边的那个图，它是不是就会变成它要 cost 要先对分数先微分，就是 S， 然后 S 又会跟 W 有关，所以 S 再对 W 去做偏微分。那因为这边我要考虑里面所有的 context， 因为对于 target word 里来讲，所有会跟 SJC 相关的是不是它所有的那些 neighbor， 在它 context window 里面那些 neighbor 的人我都要考虑进去，所以我就要把它 summation 起来，把所有的 context word 的数值全部都要 summation 在一起。然后这边有一个小小一台会有点想不太清楚，但如果你直觉的来看的话会比较容易理解。前面这一项 C 对 SJC 的偏微分，因为 C 是我们最后的 cost function， 那 SJC 是我们算出来它的分数嘛，就是 JC 跟 I 它之间的那个关系的那个分数。那 cost function 其实就是这个分数在做一个就再做一个 normalization 变成几率值而已。所以你可以简单的把它想成这个的偏微分实际上就是你估计的 error， 就是如果你估计出，如果现在这一个 JC 它是在你的 context 里面要出现的，但你却没有 predict 出比较高的几率，这一个数值就会很大，因为偏微分就是会有 error 嘛。那如果它不是你应该要 maximize 的，那这个然后你也 predict 出零，那它的 error 就会很小。所以这个的 cost 其实你可以简单的就直接把它想成是最后的那个 cost 对于你现在算出来的分数它之间的关系，所以也就是你现在要估计的这一个 error 就是我们把它写成一，叫它 error term。 那这边 SJ要对 W prime IJ 去做偏微分，我们就要想一下 SJ 是怎么来的。 SJ 在这里，那它对 W prime IJ 的偏微分，它是不是会从 H 来， H 是不是会乘上对应的这个 W prime 上面的 weight， 然后才会变成 S。 因为大家知道嘛， H 就是一开始的 WI 经过第一个 matrix 乘出来的结果，然后 H 会再乘上后面那个 W 里面对应 WJ 的那一个 column， 然后乘起来就会得到我们最后的那个 SJ， 就是我们的分数。所以 SJC 对 W prime IJ 的偏微分就会是 H。 所以这个式子你就可以把它想成是我们的 error 乘上 H， 就会是 C 对 W prime 的偏微分。所以这时候在做 gradient descent 其实就蛮简单的，这个其实比之前讲的 backpropagation 都还简单。我们在做 WIJ 的 update 的时候是不是一样，我们就是 SGD， 就是 iterative 的 update， 所以我们就把第七个时间点的 WIJ 会去减掉我们 gradient 出来的这个结果，就是后面这一项，然后我当然中间有一个 learning rate 去调整变成第七加一个时间点的 W prime IJ。 所以对于如果你要 update W prime 的时候，你其实就是用这样子的 gradient 去做 update。 那如果我们麻烦一点，我们要看 W 的时候要怎么办呢？ W 其实很类似，只有一个地方不太一样。 W 我们要 update 的时候，我们是要用 cost function 对应 W 里面的其中一项，我们用 WKI 来表示，避免跟前面混淆，因为
I 就是中间的那一个 index， 那前面的我们就用 k 来表示。所以 cost function 是在最后，它对前面的这一层去做 update， 实际上它要先对 h 做 update，h 会影响 h 会被 w 所影响，所以 h 还要再对 w 去做偏微分。所以一样，我们先把它切成两块。那前面的这一块，前面这一块还有要还要继续分哦，因为 cost function 对 h 的影响是不是会经过 s 再传到 h， 所以它要先对 s 做偏微分 ，s 再对 h 做偏微分才可以。但是这边有一个需要注意的，就是因为现在这边的 sj 是所有有可能的 vocabulary， 对吧？因为我现在不是 sjc， 我并没有一定要在 content 里面 context window 里面的那一些 sj 我才考虑，这边我考虑的 sj 是所有可能的 sj， 因为我要从前面 cost function 去对 hi 去做偏微分，是 hi 哦，所以这边可以考虑的 sj 是所有可能的 sj， 所以我们需要把所有可能的 j 都 summation 起来。所以这边是跟前面唯一一个不一样需要注意的，因为我等于是多往前了一层，而且往前一层的时候我并没有定义 J 是谁，所以我所有的 J 都要考虑进来。好，那后面后面的这个式子，因为这个式子我们知道 C 对 SJ 的微分就是刚刚讲了嘛，就是 Y 就是它的 error term， 那 SJ 对H 它的偏微分，因为像刚刚那个式子，所以我们也知道实际上 SJ 对 H 的偏微分就会是 W prong 里面的 IJ 对应的那一个数值。所以这个式子跟前面那式子唯一不同的地方就是它多了我要把所有的 vocabulary summation 起来，原本是只有考虑 context 里面的那一些就好，现在是因为我多了一层，所以我要把所有的 V 就是 J 会等于1到 V 所有的 vocabulary 都要考虑进来。好，所以这个式子就会改写成上面这个样子，最后我们就会得到这样子的 gradient descent 的结果。所以每次 update 的时候乘的跟前面非常像，多只是后面有一项不同，跟我们多了 V 要 summation over 所有的 J。所以这两个我们分别列出来，你就会看到它们之间的差异。我们在 update W prong 的时候，我们考虑的 information 其实是比较少。那如果因为这样看起来很复杂嘛，我们就用 EI 来取代那一个复杂的那一个 error term 它的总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改写成这样子，比较好看懂。所以下面这一个我们可以一样，中间那个复杂的我们就用 EH 来表示。那他们两个不同的点是 EI 它其实是考虑所有的 context 里面的那些 word， 就是你有被你框起来在 window size 里面的那些 target 的 neighbor 你才有考虑。但是 EH 考虑的 J 是所有可能的 J， 不仅是在你 context 里面的那些字，不在 context 里面的其他的字也都要考虑进去。所以你会得到下面这个式子，这个下面式子就是在 update 前面的那一个 metric 的时候，你其实要考虑的资讯其实是比较多的。所以它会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问题，就是你在实际上在训练的时候非常的难做，因为当你的 vocabulary size 很大的时候，你是不是要 summation over 所有的 V，就是 J 会从1到 V， 所有的 vocabulary 你都要把这个数值算出来。所以你在 update W 的时候其实会非常的难 update， 训练的会非常的慢。那怎么办呢？这其实是一个非常麻烦问题。你如果只是要考虑一个字，会它跟其他人考虑 WI 跟 WJ 之间的关系，你是不是要预测 WJ 会是 WI的 context 的几率是多少？那你为了要考虑几率这件事情，所以你要考虑所有其他
的那一些 context 的 word， 就是所有 vocabulary size 里面所有的 word。 所以当你 vocabulary size 非常大的时候，你把这些数值全部算出来，你才有办法去估计出实际上它的这个几率。所以这实际在这个方式里面就会导致一个 computation 上面的 issue。 所以其实在这个作者一开始就发现这个问题，所以他后来就提出一些比较有效率的方式来解决这样子的方法。那当然在你的 vocabulary size 没有很大的时候你可以直接用，但是当你 vocabulary size 非常大的时候，你其实就需要用他提出的这些技巧。比如说他提出了两种，一个叫做 hierarchical softmax， 另外一个叫 sampling。 那 sampling 是比较简单跟比较常用。那 hierarchical softmax 的概念非常简单，就只是我因为我要算每一个 WJ 它的数值嘛，那我这一个计算 WJ 的时候，我就可以用有点像 tree 的结构，概念上就像是这样子。所以我从上面这样算就是算下来，就是利用它 pass 的资讯。所以我原本是要算下面所有 leaf 它的资讯嘛，所以是不是需要花 big O N 的时间。但是如果我现在建立了这个 hierarchy 的架构，我每次算每一个人的时候，我其实都只要从 pass 的资讯来就行了，所以我 total 算的那个资讯就会变成是 log n 的 size。 好，但是另外一种方法，这个其实是最常用的，就叫做 negative sampling。 它的想法也是超级简单。刚刚我们这个 cost 大概长这个样子，它改写了一点点，就是后半部这里。刚刚这边的 WI 会是所有可能的 WI， 就是这边的 WJ 会是所有 vocabulary size 里面所有可能的字。但现在它不要考虑所有的字，它只考虑部分的字就好。所以这一个部分就是当成它 sample 出了一个 negative 的 set， 然后它只考虑这个 set 里面的那一些 W 会是它的 negative 的 example。所以这个时候它的差别就只有在 EH 里面，它就把原本我是不是要把所有的 J iterative 的全部加起来，那如果 J 有100万个，那就要加100万次。但现在如果我每次规定我现在一个 sample， 我一次 training 我就只 sample 10个 negative 的 word， 那我这个 negative 的set 可能就只有10个字。所以不管哪一个字进来，我每次都 sample 10个字出来，当它的后面当它去做 summation 的那一块。所以你每次就可以有效率的下降计算的时间，因为你的 EH 就不用把所有的那一些 WJ 都考虑进去，只需要考虑在 negative set 里面的那些 WJ 就可以了。所以这就是他做了一个非常简单的小修改，然后就实际上也 work 非常好。因为当你随机 sample 或者是用一些 strategy 去 sample 的时候，你其实是可以 control， 你可以建立出这一个还算符合正常分布的 negative 的 set。 所以他这边举了几个常见的 sampling 的方法，比如说最简单就是 random sample。假如说你100万个字，你就从100万个字里面 random sample， 比如说一次 sample 20个出来，所以每次都是乱 sample 20个，然后只要在这20个里面算几率就行了。那另外一种是根据一个 distribution 去做 sample， 比如说你有一个，你现在有100万个字，但这100万个字它有一个出现的 distribution，那它如果越常出现，它 suppose 应该是可能会越常被 sample 到。那或者是你可以 control 这个 distribution， 让它可以根据你现在设定的 distribution 去做 sample。 但是你这 distribution 你不知道你要怎么设定啊，因为如果它常出现你就去 sample， 就比较常 sample 它好像不是非常合理嘛。因为应该是它如果比较不常出现，你才应该要常 sample 它才对，就是要它应该有比较高的几率被 sample 到，因为它不太常被看到代表它是一个比较难训练的资讯。那它如果很常出现，代表你在其他的资讯上面你就可以调整到它的 information 了。所以当它
比较少见的时候，我应该要上升它会被我 sample 到的几率才对。所以根据这样假设跟一些实验，他们就找出了一个魔术的数字，就是3/4。它的意思就是说，假如说你这一个字它出现的几率，比如说 is 出现几率它是 0.9, 那就把 0.9 然后你用一个次方，是3/4次方，就会变成它新的这个 sample 的这个几率。所以当原本你比较高的时候，你就会把它压的就会低一点点，当你比较低的时候，你会把它拉高比较多。像后下面这个字，就是它出现几率只有 0.01， 原本比较低嘛，但是你用这样子，这个3/4的次方数，你可以把它拉成 0.032， 就是会比原本上升蛮多的。所以用这样子的小技巧，他也没有说他到底为什么，他就是试出了这个数值，发现这个数值 work 得非常的好，就是非常神奇的一个小秘诀。好，接着我们就来看一个 visualization 的例子。那这边有一个连接，大家可以把这边贴到网页上面。那它是一个网页的 interface， 那里面其实做的还蛮好的。你可以把这边是 skipgram 的 training data copy， 然后贴进去。那这边这个 training data 它代表的意思就是，我现在希望 given apple， 它可以 predict 出它的 context word 是 drink juice， 因为我的 data 里面可能有 drink apple juice。那当然，如果 eat orange 跟 apple， 那你可能也可以把它变成是各式各样的 target word， 还有它的 surrounding word。那把这个 data 放进去之后，它这边会秀出它每一个 iteration 正在学的结果。那左边就有点像是我们 given 的 information， 我们希望 given target word， 希望能够 maximize。右边的 output， 也就是对应的这个 drink 跟这个 juice， 它们这两个数值能出现的几率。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在这样子的 formulation 上面，我们是不是就是一个一层 hidden layer 在中间？那前面有前后都有两个 weight metric 需要让我们去 update， 去学它们的参数。好，那在这个web 的界面，如果大家上去看的话，就可以看到它里面你可以按下 training 的一个 button， 你可以选择看下一个 iteration， 或者是看下100个 iteration 之后的结果。那红色代表它的几率值越高，蓝色代表它的几率值越低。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两个左边的 W metric 跟 W prime metric 它的目前训练出来的分数，还有目前训练出来的这个 word embedding， 也就是左边这一个 metrics里面的每一个 row 当成是我们所有的 word 它的 representation， 也就是它的 embedding， 然后放在 2D dimension 上面的 visualization， 它的状况是一个让你更加了解到底在 training 的时候实际上是怎么运作的。好，那刚刚讲的那一个其实叫做 skipgram 嘛，刚我已经提过了。那它其实有非常多的变形。首先这个就是刚刚所讲的，根据 target word 我要 predict 它周围的 word。 另外一个是 Siebel， 其实 Siebel 是比 skipgram 还更早提出的，就是它一开始的模型，这就是从 given 它的 context 我要 predict 中间这个 word， 其实就只是上下相反而已。那最早就是在更之前，其实是从 language modeling 的方式来衍生而成的，就是一开始他其实在做 language model， 他才发现了这个特性，所以才衍生到做出 word to vec 这样子的模型。那如果是 language model 的话，其实就是 given 前一个字我要 predict 后一个字而已。所以 language model 其实他一开始使用的时候，他发现有这样结构，然后他才提出 Siebel， 然后后来又提出 skipgram。 那这三个的比较的话， skipgram performance 是稍微的好一些，所以我们今天就直接介绍 skipgram 怎么做的。那如果你要，你就可以练习一下，如果是比如说如果是 Siebel model 或者是简单的 language model 的这样子的 formulation， 你要怎么去定义它的 loss function， 然后你的微分是怎么微的，你其实都跟 skipgram 非常相似，你就可以练习一下，知道它是怎么 update 的就可以了。那刚刚的那一个 demo 里面其实也是可以支援 Siebel model 或是 language model的方法，你只要把 input data 的设定
改一下，它就可以，你就可以在上面做 training 了。那 Sibyl Model 你可以知道它就是根据它的 context， 比如说 drink 什么 juice， 那 drink apple juice， 所以你要 training 的 example 就会是 input 要进去两个字 drink 跟 juice， 那你希望能够 output 出 apple 它的几率要最高。好，那 language model 也是一样的，因为我只考虑 t 跟 t 加一，所以 t 如果是 drink 的话，我希望 maximize 后面看到这个字，也就是 juice 它的几率，所以根据这样它训练它这一段数值会越来越高。好，那再做一个 comparison， 传统我们很多是计算 A 跟 B 这两个字有没有出现的次数来去做他们两个的关系的比较，所以有很多比如说像 LSA 这些其实我们都没有讲到，但是大家如果学过一些相关课其实应该都知道这个方法。那我们今天讲的其实是 direct prediction， 就是利用 neural net 它的方法，然后自动的去 predict 后面我们希望它 maximize 的那个 probability。 那实际上我们其实并没有去数它出现的次数，我们是直接估计它的那个几率。所以左边这种的好处就是，首先我其实是用到非常多统计上的资讯，而且我只是数它的数量而已，所以其实是很快的。但是缺点就是我其实只能知道 word 跟 word 它之间的关系，就是它们有没有一起出现 co-occurrence 它的次数，但我可能不一定能够 model 到其他比较复杂的 semantics。 而且如果你的出现的数量非常多，或者是你的 vocabulary size 非常大，其实是比较难去做更新的。那右边的这种好处就是我的 performance 其实是可能会比较好，因为我有除了 model 到 word 跟 word 之间有没有一起出现，我还有考虑他们之间复杂的语义上面的关系。那他也是 claim 说这样子的架构所生出来的 vector 是比原本的这种 vector performance 更好，你在用在其他 task 上面的时候。那它的坏处就会一样，我跟它相反，因为它其实没有用到统计上面的资讯，我只是去做估计，但是我其实没有计算出在统计上面它到底是比较高还比较低，所以实际上会有一些小小的缺点。那 GLOVE 这个 GLOVE 这种 word vector 的方法其实就是 combine 了这两边的 benefit， 然后希望能够有一个比较中间，它我一样可以用估计的方式，但我一样能够保留到一些统计上面的 information， 让它可以有比较好的 performance。 那 GLOVE 这 model 是 Stanford 提出的，那它其实在跟 word to vec 比较的时候并没有明显哪一个比较好，所以他们两个其实是现在都很 popular 被使用的，就是这两个其实在 toolkit 里面应该都有，就你可以选择你是要用 GLOVE 还是用 word to vec。 那这两个 performance 要看你的 test 可能都差不多，但它有一些他们独特的好处，比如说在小的 dataset 上面的话，可能 GLOVE 因为它包含统计上面资讯所以就比较好。好，那我们今天会延续之前所讲过的 word embedding，那刚之前讲过了 word to vec 这个 model， 那这次我们要把另外一个也很有名的 model 非常快速的把它讲过去，它叫做 GLOVE。 那在讲完这之后呢，就是中间 break 之后我们会有一个非常重要的 guest lecture， 那非常非常谢谢我们今天的 guest speaker， 待会他会自我介绍，然后大家会认识他。好，所以请大家期待待会的 talk。好，那现在我就要讲一下什么叫做 GLOVE。 那 GLOVE 它是在 word to vec 的 model 发表出来之后才提出的，那上次其实有讲过，因为一般的 word to vec 的这种方式它其实没有把一些统计的资讯放进去，所以 GLOVE 它希望能够同时考虑到一些统计上面的相关性。所以它是怎么做的呢？首先它的 idea 有一点点类似，但是它有一点不同，就是它提出的 idea 是说，如果我要表示一个字它的意义，就是它的 meaning， 那 meaning 这个意思它其实会跟 co-occurrence 的 probability 它们之间的比例是有关系的。什么意思呢？这有点复杂，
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 co-occurrence 的 probability 嘛，因为大家之前在传统的 word representation 上面，是不是我们会算一个 word 它出现的次数，然后再去除以它跟另外一个 word 会一起出现的次数，然后它会计算它们的 co-occurrence 的几率。所以这边我们定义 PIJ 它会是 WJ 这个字，然后出现在 WI 这个字附近，就是是它 context 的几率。所以我们算这个几率的方式其实就是用它出现的次数来计算，所以这个次数 XIJ 就会是 WJ 出现在 I 附近的次数在我们的 training data 里面，然后除上 I 这个字所有出现的次数，所以是不是就是 WI 会出现在 WJ 旁边有多少几率。所以这个是一般的 co-occurrence 的 probability。 好，然后他现在是想说，如果我们要考虑字之间的关联，比如说我们想要考虑 WI 跟 WJ 之间的关系，这件事其实可以用 co-occurrence probability 它的 ratio 来表示。意思就是说，假如说现在有两个不同的字，一个是 ice 一个是 string， 那这两个字如果他们看到其他不同的 context word， 他们会有以下这些几率，就是第一行跟第二行这些不同的几率。那他想说，这两个几率之间的 ratio， 如果这两个字非常相近的话，他们之间 ratio 不管 x 是多少，他们应该都会非常相似。举例来说，我们可以看，把刚刚那一个数字换成是它是偏大的数字还是偏小的数字，所以你可以看到，如果 x 它是 solid 或者是 x 它是 guess 的时候，看 given ice 看到 x 的几率会跟 given string 看到 x 的几率不一样，而且是非常不一样，一个大一个小，一个小一个大。但是如果 x 它是 water 或者是 random， 那它的几率的分布可能就会比较相似，就是要么是两个都大，要么就是两个都小。所以他的想法是说，如果我们想要了解 WI 跟 WJ 之间的关系，如果他们两个意义很相近的话，这两行是不是就应该他们的分布会很相似，一个大它另外一个也会大，另外一个小另外一个也会小。所以当你算他们的 ratio 的时候，他们的 ratio 就会接近一，所以就会像第三行所写的后面两个 x， 如果是 W X 是 water 或者是 random 的时候，他们会接近一。但是因为这两个字实际上他们意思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根据其中几个 X， 根据其中几个可能的 context， 他们会有不同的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那这样子我们可以假设，如果我们可以根据他们之间的比例，我们大概可以了解这两个字之间的关系，如果他们两个非常的接近的话，他们比例就应该都会接近一，但如果他们两个不接近的话，其中有几项他们之间 ratio 就会非常不同。所以他的中心的 idea 就是，他们希望使用 co-occurrence probability 他们的 ratio 来 encode 字跟字之间的关联。好，所以刚刚那件事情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这样子的一个 function， 就是如果我们想要看I 跟 J 之间的关系，实际上他们是根据另外一个，像刚刚就是 X， 就是另外一个可能会出现他们周围的 context word 来表示这两个 I 跟 J 之间的关系。所以我们会去看 WI 跟 WK 他们之间 co-occurrence 跟 WJ 跟 WK 他们之间 co-occurrence 是不是很相似，就算出他们的 co-occurrence 的 probability。 那这件事情我们就可以把它想成是，因为我算的是 I 跟 J 之间的关系嘛，所以我是不是可以把它简单想的是 I 跟 J 之间的差异。所以我们可以把刚刚的方选先改写成这样，其实我要看的就是 I 跟 J 之间的差异，然后这个差异是根据另外一个可能的 WK 来定义的。所以我们的目的是不是要把每一个字都变成一个 vector？ 所以这时候他就可以把它想成是 vector 的组合。如果 WI 它是一个 vector 叫做 VWI， WJ 是一个 vector VWJ， 它们相减之后跟 WK 之间的关系，在你用 vector
就是 representation， 也就是 word embedding 来表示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就会算它们相减，然后之后相乘，就会代表它们两个之间的关系。所以前面的式子 vwi 减 vwj transpose 乘上 vwk prong， 那 vwk prong 大家应该还记得，在 word embedding 里面，你会用 prong 就代表它其实是一个 context vector 的概念。那前面是我们的 target word， 后面是我们的 context， 那它们之间去做 cosine similarity 的计算，会等于原本刚刚他们一开始定义的就是他们的 co-occurrence probability 他们之间的 ratio。 然后这边我们就用 exponential 的 function 来定义这一个 function 之间的关系，所以它就可以变得非常漂亮，就会变成是如果我们现在想要去估计 wi 跟 wk 之间的关联，我们用 vector 表示法来表示，实际上它其实就会是 given wi 看到 wk 的几率这个值取 log， 对吧？你只要把上面这个 exponential function 带进去，就是 f 的那个 function 的数值，然后你把它展开，你就会发现 wi 跟 vwk 之间的关联，我们就一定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所以这其实跟我们一开始的想法是一样的，就是看到一个字然后看到另外一个字之间的几率，我们其实可以用他们的 word embedding 的 cosine similarity 就可以计算出来。那这边是 dot product。 好，所以它就是基于这个想法去推导下面 GLOVE 这个 model 它的 training 方式。首先我们是不是知道 PIJ 是 XIJ 除以 XI， X 就是出现的次数，所以就是 J 会出现在 I 附近的那一些次数，然后 XI 就会是 WI 出现的总次数，所以我们就可以把上面那个式子写成是 log PIJ， 那你把它展开以后，它就会变成 log 的 XIJ 减掉 log XI。 好，然后这边因为我们现在是希望学一个 network， 然后去学这一个 word representation， 让它可以表示 wi 跟 wj， 所以你可以想象我们的 representation 后面可能会有一个 constant 的一个 value， 我们可以把它包在 v 里面的一个 bias， 所以在这边我其实只是把右边那一项减掉 log xi 当成是 bi， 移到左边就是这边，我们把这一项移到左边，让它用 bi 去 cover， 那 bi 其实就是 wi 对应的这个 vector 它的 bias， 那为了对称我们 wj 也给它一个 bias， 然后我们右边就可以把这边的 xi 去掉，因为这边 xi 会跟 j 是跟 j 没有关系的，它只跟 i 有关系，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移到左半边，然后右边剩下 xij 它次数去 log。 好，所以基于这个式子他就写出了他的 cost function。 所以大家要记得他的想法就是两个字之间的关系他是用 co-occurrence probability 他们之间的 ratio 来定义的，所以我们希望学到的 vector 的表示法就会符合这个式子，就是我们希望学到 v 跟 v prong 就是这两个字他们之间的 vector， 如果我们用 dot product 乘在一起的话会很接近 log pij， 然后我们希望它很接近的话，是不是通常我们就会算它的 square error， 让这个原本我们希望我们估计出来这个数值可以很接近我们目标的这个数值，后面这一项就是目标的数值嘛，所以我们相减之后它们之间的数值就会它们的 error， 那 error 的平方和就会是我们希望 minimize 的对象。那前面它这边还会再乘上一个 FPIJ， 待会会讲说它是怎么去计算这个 FPIJ， 那这边其实没有任何复杂的地方， F 其实它是用 tune 的 tune 出来 PIJ， 就是 I 跟 J 之间的关系到底要乘上多少 weight， 有点像是 weighted sum 的概念，就是每一个 IJ 它可能给它不同的 weight， 那最后我们把所有的IJ 这些 pair 在 vocabulary 里面的这些 pair 的 error 全部加总起来当成我们的 cost function。
所以我们在学习的时候，我们就是在学这一个 VWI 跟 VWJ。所以上面这个式子其实也等于下面这个式子，只是我们就直接把 probability 换成是 count。所以为什么说它等于是 involve 了统计上面的资讯？因为在传统的，在原本的 what to vec， 它是直接 maximize 它的预测的几率，而没有考虑到这两个字它们彼此在这些 training data 里面统计上面的一些 information， 像是它们出现次数、它们出现几率。但现在是除了我学到它们之间的关系以外，它还把统计这个资讯也把它加进去。那下面这个式子其实跟上，就下面两个式子其实是一样的，只是我有没有把 PIJ 换成是 count 而已。好，所以现在我们把 cost function 写出来之后， FIJ 就是 F function 到底又长什么样子。我刚说了 F function 它其实是要看 WI 跟 WJ 它们之间的关系。那这时候他们就 tune 了一个参数，比如说像这样子，你可以想象当 IJ是比较频繁的会一起出现的时候，那我是不是希望他们的 error 应该要占最后的 cost 比较多，对吧？这很直觉嘛，因为你比较常出现在 training data 里面，那我要做 optimize 的时候，我当然要让你的权重比较高一点，所以这一个function它会是就是 increasing 的，然后它会到了某一个值之后，我就让它就是设成一这样子。所以这个 function 它其实是 tune 出来的。那这样子的结构其实跟 what to vec 其实很相似一样，我们可以很快速的做 training， 而且也很容易 scale 到我们有新的字或者是我们有新的 data。 那它特别有效的方法，特别有用的地方是当你的 data 很小的时候，跟你的embedding size， 如果你可能只想要学个30维的 embedding size， 像这样子比较小的 vector 的时候，这种 model 其实特比 what to vec 来的更好一点点。最主要就是因为它直接使用了统计上面的资讯，那 what to vec 在小 data 上面可能 perform 没有那么好，是因为它其实是要一直做估计的，它没有直接使用统计上面资讯。但是 glove， 如果你在小 data 上面统计的资讯其实占的重要性算是蛮高的，而且在你还没有办法learn得很好，没有用很多 data 去learn得很好的时候，统计上的资讯可以给你非常大的帮助。所以他是 claim 说他的 what vector 在大的 data 上面可能 performance 跟 what to vec 差不多，但是在小的 data 或者是你的 embedding 比较短的时候，他有很不错的 performance。 好，所以这里其实就是他怎么做的所有的 model 的架构。那大家就知道我们就是去做 gradient descent， 然后希望能够让这个 loss 下降，然后去学要怎么样表示这个 VWI 跟 VWJ。 那一样就是跟前面 what to vec 的方式其实都非常相似，只是它的 cost function 有一点不同而已。好，所以我们知道 what embedding 以后，我们知道怎么做不同的 what embedding。 那大家其实 care 的是，虽然我们学出了一个 vector 的表示法，可以表示 word 它的意义，但是如果我跟你说，诶，这是一个好的表示法，这是一个更好的表示法，那我要怎么 justify 现在第二个表示法有比第一个表示法好呢？所以我们其实需要做一些 evaluation。 那这里有分成两种常见的 evaluation， 一种叫做 intrinsic。 那常见的一个做法是做一个字上词上面的类比问题，意思就是说我们希望我们的学出来的这个 word vector 它们是有一个线性的关联。举例来说，如果我 A 这个字跟 B 这个字它们之间在 vector space 上，在这个 space 上面，它们这两个 vector 之间的距离可能会跟 C 这个字跟 X 这个字之间是有很相似的关系，那我们可以借由这样子的假设，然后去验证我们学出来的这个 vector 到底好不好。所以他怎么做呢？他的题目其实就会是给你 ABC
然后现在问你说可能的 X 是谁，所以这个要怎么用我们学出来的 word embedding 来做，那很简单嘛，我们就是去看 B 减掉 A 然后再加上 C， 然后谁跟它乘起来的那一个 vector 的那一个数值会最大，那可能就是最有可能出现在最右边的那一个答案。所以这边它有很多 syntactic 或者是 semantic 的 relation， 然后让你去做这个类比问题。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其中一个例子，比如说如果我们把 word embedding 它对应 man 跟 woman 这个字它在二维空间 visualize 出来以后，你会发现他们之间的线关系其实会跟 king 到 queen 很接近。所以如果我把我跟你讲说题目就是 man 比 woman 会等于 king 比什么呢，然后我们希望你可以 predict 出 queen 这个字，所以你是不是就是去看哦 woman 减 man 这个关系，然后再加上 king， 然后到底哪一个字会接近最接近这个位置，那最接近这个位置的那一个 vector 可能就会是我的答案。那我希望我的 word embedding 可以表有能力能够抓到这个资讯，那如果你能抓到资讯越好的话， suppose 我回答这个词的类比问题应该也可以回答的更好。好，但这边其实有一个小小的常见的 issue， 有很多人就会说有的时候我们 information 其实是有 encode 在 vector 里面，可是有的时候它其实不一定会是 linear 的，那你用这样子的方式可能就不一定能够把它找出来。那这是用 word analogy 的它这种 evaluation 它的一些小限制。所以如果我们看一些例子的话，你可以看到比如说像这边就会是 city 跟 state 之间的关系，然后在右边那我们就可以随便把任何一项抽出来变成一个 X， 然后希望你可以去 predict 出对应的 X， 那其实它都是 city 比上它对应的那个 state。 那在这种 data 里面其实也是会有各式各样的小问题，比如说有人就会说诶，有的时候不同的 city 可能会是同一个城市的会是同一个名称，就是不同 state 可能会有同一个城市的名称，你可以想象比如说中和跟永和都有永和路这样子的概念，所以永和路你去比的话，中和比永和路，那你可能就不知道要怎么继续比下去，不知道那永和路代表到底是哪一个 state 里面的 city。 对，所以这其实这种 data 虽然它可以用，但是还是会有一些小问题。那当然这个的话它是 capital 比上 country， 所以你可以看到左边就是 capital， 右边是 country， 但在这种 data 上面其实也是会有一些问题，因为很多时候你的 capital 其实会根据时间有所改变，那你这个 evaluation 是不是就没有办法 evaluate 到比如说最新的资讯，或者是有一些资讯它其实是之前的，那你这些关系捕捉到也不代表你真的捕捉的比较好，你有可能是因为你刚好看到的 data 是这一些的，那你其实不一定能够 generalize 到最新的 data 上面或者是以前的 data 上面去，所以这样子 evaluation 其实还是会有一些小小的 concern。 那如果是 syntactic 上面，比如说我们就可以想象是一般的形容词比上它就比较级或者是最高级，那右边的话就会是它的现在式跟它的过去式之间的关系，哦，现在分词跟过去式它们之间的关系，那我们希望这个 vector 在 space 上面的vector 之间的距离也可以被我们的 word embedding encode 在里面。好，那刚刚说了那一种是用 word analogy 的方式来做，那另外一种呢是用 word correlation 来做。 word correlation 的做法是我们先让一般人真人去比较两个字之间的关系，然后会给你非常非常多 word pair 的 example， 然后你就跟我讲说这两个字你觉得他们是有多相关，比如说像这样子就给人看你觉得 tiger 跟 cat 有多相关，那十分是最高，然后零分是最低，然后就一到十分然后去打分零到十分然后去打分数，然后最后我们找了很多人之后他做了一个平均，
那这里我们它就收集了一个 work relation 的 data。那希望你现在学出来的 work vector predict 出来他们之间的关系可以跟人 judge 出来的分数很接近。比如说你可能也会找你的 vector 表示 tiger 的 vector 跟表示 cat 的 vector， 然后去做 cosine similarity， 然后算出一个分数，然后你算出来这个分数的 list 跟人评估出来的这个 list 他们之间的 correlation 要很相似，比如说都是第二项比较大跟第四项比较大，然后其他比较小，类似这种 correlation 之间关系。所以这是另外一种做法去评估你学出来的 word embedding 好不好。那这时候其实也会有一些小小的问题，比如说有的时候一个字它其实是有同义字，所以你让人去标这一个关系的时候，你其实并没有告诉他说它到底是这一个字里面的什么字义。所以有一些人可能会觉得诶，这个字有两个字义，所以它跟另外一个字之间的关系可能就会相较之下比较低，因为它其实是有 ambiguity 的，所以每一个人对它的定义是有一点点不太一样。那你可能要考虑人标出来这个分数到底是不是真的值得参考，所以这是在做 work relation 另外一个很常见的问题。那这是 intrinsic 的 evaluation。 另外一种 evaluation 方式叫做 extrinsic。 那 extrinsic 它的想法是，刚刚我们都是直接 evaluate 我们学出来的那个 vector 到底好还是不好，但是现在我们希望我们学出来这个 vector 它可以直接帮助我们后面用的各式各样应用。那我们直接把这个 vector 拿来使用，然后如果我们看我们最后这个应用 performance 有变好，那我们就想说诶，这个 word embedding 应该是有用的。那其实我们没有直接 evaluate 这个 vector 怎么样，但是我们根据其他的 task 来看它是不是能够有所帮助。但这样子的想法其实算在应用层面算是蛮实际的，因为我们会想要学 word embedding 就是因为我们希望能够用在各式各样的 application 上面。那这样子的 embedding 如果可以让我们的 performance improve 的话，那它当然就是一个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有用的 word embedding。 所以它的好处呢，首先我们就是假如说我们现在是想要对这一句话然后去根据里面的资讯去做一个分类好了，那当然用 word embedding 为什么它会有额外的好处，因为它可能会把都是 location 相关的字表示成非常相近的 vector， 所以我们就会更容易去分类后面这一个句子应该要成为哪一个分类的这个 classification 的 task， 所以这其实是可能会有所帮助的。那当然我们其实也可以从其中一个 information 去 project 到另外一个 information 上面。举例来说，像我们如果要做 sentiment analysis， 我们的 test 就是最后 test 就是评估现在这句话到底是正面评价还是负面评价。那我们的 word embedding 是不是希望我们在做正面评价跟负面评价的时候，你可以把比较有 emotion 的那些字，比较正面情绪跟负面情绪那些字眼，他们之间的 vector 要 highlight 起来，而且是要更 weight 可能要更重一点，然后这样可以去影响我们最后做分类的这一个模型。所以在这里的话，我们用 word embedding 其实是比较可能会比较容易有效的去抓取到在这一个 test 上面比较重要那些字的资讯。好，所以前面就把 word embedding 的方式全部都讲完了。那后面这边其实是有点跳痛，但这边其实是有一点关系的，就是之前大家会常常使用到像 softmax 跟 cross entropy 的 loss。 softmax 是会常被用在我们 neural net 的最后一层嘛，如果我们最后这一层是要做一个几率分布，就是我们希望这一个分类它是可以output 出一个几率分布，那我们最后就会加一层 softmax。 那这样子的情况，我们的 loss 其实常常也会用 cross entropy 来做。那他们之间到底有什么关系，我们可以用 word embedding 它的 training 来重新看一下他们之间的关联。所以我们来看 word embedding 它 training 的内容，我们是不是在 target word
就是 WI， 希望能够 predict 它周围出现那些 context， 就是那些 neighbor 的这个几率要越大越好嘛。所以我们这时候其实就是希望在 given X， 我们希望能够获得对应任何一个 class， 就是 Y 它的几率，就是上面的那个，就是做那个 normalize 的那个数值，那就是那个 Y。所以当你去定的时候，这其实就是我们的 Y， 我们就是我们的目标，就是 given X 看到 Y 的几率，就是我们 neural network 需要 target 去学的资讯。所以它其实就是在 word embedding 里面，是不是就是中间的那一个 matrix 乘上看到这个 target word， 然后它对应的那个，但这个 matrix 对应 Y 的那一个 vector， 然后乘上X 它的 vector， 然后他们之间会得到一个分数嘛，然后最后我会再除以其他是其他 context 的那些字，所以我会知道看到 Y 的几率是多少。那 softmax 的分类，通常我们在做分类的时候，大部分情况都是 multi-class 的分类嘛。如果只是 binary， 其实就没有什么好讨论它的几率分布，其实就是一个就是P， 一个就是一减 P。 那如果你是 multi-class 的话，我们才是一个比较大的几率分布，所以通常讨论的重点就是 C 是大于2的情况下，然后我们要去估算这个几率分布。所以这时候你可以看到 Y1 Y2 Y3 就是我们三个可能的 output， 然后这三个 output 它其实各自的分数我们会把它除上它们之间的它们的总和，所以最后会变成 summation 会是一，然后各自都会是一个零到一之间的几率值。所以这就是我们在做 word vector 的时候，你实际上是不是会把右边你的那个 x 当成是我们的 target 的那些字， given 这个字我要看到 y 的几率，我们就要把前面这一个 matrix 里面对应 y 的这一个字的那一个 vector， 就是这个 row拿出来跟我们的 X 做相乘，然后会计算出对应 Y 的这一个字它看到它出现的那个分数是多少，然后我们会再除上看到别人他们的分数的总和，然后就会变成是一个几率分布。这边跟前面是一模一样的，只是再 visualize 一下，让你比较有复习的感觉，就是回忆一下之前讲过的，就是我们的分数是不是根据 word to vec 里面的那一个右边的那个 matrix 就是 W， 然后把对应的那一个 row 拿出来，然后乘上 X， 然后最后会找出我们对这两个字之间的关系，然后算出一个他们分数，然后再除以别人之间的分数的总和。好，所以你可以想象我们做 softmax 就是我们最后要得到一个几率分布，所以我们就是把 f 这个 function 上面就是 fi， 然后下面就是 fj 嘛，就是各其他可能的 fj 我们都要把它放进来，然后去当成它的分母去 normalization。 好，那如果是 softmax 它的 loss， 像刚刚那一个式子它的 loss， 如果我们把它拿出来看的话， objective function 实际上是上面那一个，就是我们要做的事情在 word to vec 的时候，我们是要 maximize 上面这一个 function， 就是我们希望是 target 的那一个 wi 的分数要越高越好，就是我看到现在中间的这个字，然后我知道现在 wj 会是我现在 target word 的 context， 我希望 j 看到 wj 的几率要越高越好，所以我实际上是在 maximize 上面的这一个objective function， 就是 softmax。 那如果我们把它写成 loss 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之前就是会取负 log， 然后当成是我们要 minimize 的对象，所以算起来的话它就会写成下面这个形式，但它们的意思其实是一模一样的，一个是要 maximize， 一个是要 minimize， 只是它们是两个不同的 form。 那我们的目的虽然实际上是要 maximize 看到的那一些 neighbor，那实际上我们在学的时候，我们是 minimize 下面的这个 loss function。 所以如果你看后面的这一项，这一项其实会趋近于最大的 fj， 就是 i 是我们的
就是前面那个 target。那 J 是所有，你可以想象成是所有 vocabulary 里面的那一些字，每一个字都是一个 WJ，然后分数最大的那一个所得到的 FJ，后面这项会趋近于那一个东西哦。好，那它代表的物理意义到底是什么？它代表的物理意义就是，当我们在 minimize 这一项的时候，如果你现在正确答案已经有最高的分数了，就是你的 FJ，如果一开始在 training 的时候，或者是在中间 training 的时候，你的 FJ，你的 FI 已经是最高的那一个分数了。你前面是不是负 FI？后面的那个 max FJ 其实就会是 FI 嘛？因为假设说我现在的 target 的那个字已经有最高的分数了，所以代表 FI 已经是 max 里面最大的那个 FI，所以前后就会刚好抵消。当你现在，如果你的 model 已经预测正确的状况下，你前后就会刚好抵消。但是如果你 model 预测不正确的情况下，会有什么事情发生？前面的那一项是一样的嘛，后面那一项就会变成我错误估计的那一个竞争对手。就是比如说，我现在希望 A 是最大，然后但是我估计目前还没有训练得很好，我现在估计出来的 training 的中间过程中估计出来 B 是最大，所以我的 max FJ 其实是 B 提供给我的那个 FJ，所以我后面就会因为我估计错误而造成 FB 给我了一个 loss，然后影响我现在 model 的 total 的 cost。所以他的想法是，当我 predict 不正确的时候，我会有 cost，然后我的目的就是要让我的 cost 下降，也就是让后面这一项尽量接近是 FI，就是让 I 会变成是得到分数最高的那一个值。所以他言下之意就是说，这样子的 cost function 的定义其实主要会因为没有正确分类的那一些 item，而 dominate 这整个 cost。因为如果你分类正确的情况下，你前后就会变成，就会抵消，就会变成零。所以你整个 cost 的来源其实都是来自没有被分正确的那一些 FJ。所以当你没有分正确的时候，你 FJ 就会比 FI 来得更高，所以你就会 cost 就会出现在 cost function 里面。所以这是在 softmax 里面你去做 loss，它会产生的效果。所以这也非常符合直觉嘛，因为我们就是希望 FJ 就会是我们 FI 的数值。好，所以要知道，其实就是在做 softmax 的时候，它就是总是非常强烈的 penalize 没有 predict 正确的那一些 case，就是那一些 class。好，那另外一边，我们刚刚不是要知道 softmax 到底跟 cross entropy 有什么关系？所以我们来看一下 cross entropy 它的 loss。Cross entropy 它其实是在估计两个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它们之间的关系，所以它的定义其实是长这样子。大家应该知道，它其实是一个不对称的，就是这两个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的 PI 跟 log QI 它们之间的相乘起来，然后我们要把每一个 i summation 起来，然后加一个负号。那这是 cross entropy 它的定义。那其实 P 就是我们的 target vector。那 target vector，因为我们最终就是做一个分类问题，所以我们的答案当然是一个 one half vector。我们的其中只有一个 label 会是正确的嘛，所以我们的 target vector 其实会是一个 one half vector。那我们 predict 出来的是一个几率分布，然后是 Q。好，所以这个 cross entropy 它可以重写变成一个 KL divergence 的关联，你可以看到其实就是长这样，这其实没有做任何事情，只是我们把它改写成是算 P，然后再算 P 跟 Q 之间的 KL divergence。那要知道，这是一个不对称的一个 major 两个 probability 之间的差异性，所以这跟前面的定义是一样的。然后这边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因为 P 它会是我们的 target vector 嘛，那 target vector 它因为它会是 one hot 形式，所以这个
cross entropy 它的式子其实可以把它简化，就会变成这样子，就是我们在做 KL divergence， 它是不是 PI 乘上 log PI 除上 QI， 就是这边。但是因为 PI 是 one half vector， 就 P 是 one half vector， 所以只会有其中一个 I 它会是一，其他都会是零，所以其他项其实就会被消掉，最后只会留下一项，所以最后就会变成是一的那一项的 QI 被留下来。所以 KL divergence 它的 cross entropy 的 loss 就会变成 log QI 分之一，所以它就会变成负的 log QI。 那如果我们看刚刚的那个 softmax 的 loss， softmax 的 loss 它其实刚刚那个式子它也是负的 log QI， 因为就是中间的那个式子，它是不是把这个几率，然后我们要 softmax 这个几率分布，然后我们是要取负 log 去 minimize 当成它的 loss， 那它这中间这个东西其实不就是 QI 吗，就是 I 出现的几率嘛，就 I 在这个 distribution 里面出现的几率的那个数值，所以 cross entropy loss 跟 softmax 的 loss 其实是一样的意思。所以为什么我们通常在做分类的时候，我们最后会加 softmax 的一个 layer， 然后最后我们会用 cross entropy 去当成它的 loss， 其实这两件事情其实是一模一样的两件事情，所以你就知道它们之间的关系，因为它们都是在 minimize 相同的 information， 而且它们都有相同的 objective function。 好，所以最后就是结论，就是这两个其实是相等的。好，那最后做一个 conclusion， 这边我们讲了 low dimensional 的 wall vector， 那主要就是 wall embedding， 有三种比较常见的，那现在最常用就是 skip grain， 根据 target wall 我们希望 predict 它的 context wall， 那 Siebel 就是相反，根据 context wall predict target wall， 那 language model 就是根据前一个字要 predict 下一个字，那我们都是用这样子，就是中间只有一层 hidden layer， 然后前后有两个 metric的方式去学这个 word embedding。 那 GLOVE 是考虑了 count based 的 information， 也就是统计上面资讯跟前面 word to vec 直接学的这一个 vector 之间表示法的概念。那后面我们也讲了要怎么去做 word embedding 的 evaluation， 比如说我们直接去 evaluate word embedding 本身到底好不好，我们可以用类比问题或者是估算他们彼此 word pair 之间的 similarity， 然后去算它跟人类的 correlation 有多相似，来估计我们现在算出来的好不好。或者是我们可以用后面的那些 test， 如果我们学出来的 word embedding 可以 improve 后面的 test 的 performance， 那代表它是一个很好的 representation， 那这样它也可以 judge， 也可以 justify 我们这个 word embedding 是一个有用的。那最后我们又讲了基于这样子的 word embedding 这样模型，然后我们就解释了在 softmax 的 loss 跟 cross entropy 的 loss 其实是两个彼此相同的事情。好，那有没有问题？